北市、台中市选战激烈，再来看到的是南部的高雄市，现在也进入了最后的决战哦。国民党的高雄市长候选人柯志恩，有这个党主席朱立伦跟新北市长侯友宜，还有前立法院长王金平的加持。那么今天也有蓝营的大咖来助阵哦，希望能够极力的能够催出选票。不过呢，他的对手陈其迈是低调的说，他说呢，这个候选人本身的条件能不能够符合高雄未来的发展，这个才是选民真正关心的，所以不管对方的选举策略如何，都会尊重。淋着大太阳，国民党高雄市长候选人柯志恩一早合体前高雄市副市长李四川，站在宣传车上沿路扫街拜票。连日来，柯志恩找来新北市长侯友宜、国民党主席朱立伦、前立法院长王金平等蓝营大咖冲高气势。最近也有人认为，柯志恩讲话越来越重口味，是不是风格有所改变？讲话就是非常的直接啊，非常的直接坦率，有什么我就回答什么，所以没有因为改变，但是就是看议题的方式吧。这个候选人本身的的条件啊，这个能不能符合？高雄未来发展需要的市长的一个条件。对手陈其迈回应，选举策略都尊重。他周日行程满档，除了出席各地成立的后援会，也要替各选区的议员候选人卖力助选，当好母鸡的角色，冲高议员席次。来，坚信，把咱阿叔啊，到三间店啊。柯志恩也是铁人行程，周六日连续赶好多场助选，下午替市议员李梅珍站台。想起两年前梅珍所经过的压力，我现在知道当初他是多勇敢。他两年前曾参选市长补选落败，一度陷入论文抄袭风暴，硕士学位被撤销，鼓舞支持者陪他奋战，助他连任议员。华视新闻荣浩北高雄报道。